推荐5部网飞爽剧，夜深人静时独自观看。第1部《金鱼妻》，岛国在情人节推出的6位人妻出墙故事，不伦日剧的代表之作，狗血剧情，禁忌之爱。2极分化的评价背后，是对生活的真实写照，让你看清婚姻的真相，颠覆传统认知。第2部《黑暗的欲望》，大学女教授与小鲜肉的激情。这部剧集将带你深入探索人性的深渊，揭示那些潜藏在内心深处的渴望，到底是爱情还是欲望？每个人都在寻找自己的答案。第3部《红日狂花》，3位美貌女子在夜总会惊险逃离，却被神秘势力全城追杀。意想不到的是，全城的警察在此刻集体失踪，只剩下男女双方在黑暗中激烈拼杀，剧情紧张刺激，令人窒息。第4部《偷窥狂小姐》，一位妩媚迷人的黑客女神，痴迷于窥探他人的生活。当某天邻居出门度假，委托她照看家宅时，殊不知却卷入了一场惊心动魄的局中局。到底谁是好人，谁是坏人？谜底直至剧终。第5部《X Line》，当多年伴侣彼此感到倦怠之时，如何转换自身的想法，找回最初的新鲜感与火花，便是这段感情必须经历的最大考验。当女主角遇上前度男友而产生危险的想法时，原本稳定的婚姻逐渐崩解。